最近呼吸道感染的较多，很多人都表现为咳嗽、咽痛、发烧。那究竟是感染了流感病毒、新冠病毒、支原体，还是其他的呢？据国家疾控中心报告，4岁以下的儿童都以流感为主，5到14岁的都以流感支原体为主，15到59岁的都以流感新冠病毒为主，60岁以上的中老年人呢就复杂的多了，主要表现为流感、普通冠状病毒感染，还有肺病毒感染。他们中绝大多数都有咳嗽的症状，甚至还有拒咳、倒咳，反反复复治不好的情况。俗话说名医不治咳，说明咳嗽难治嘛。实际上呢，咳嗽是可以治疗的。从中医来说，外迎习气、风寒处湿燥火、菌火导致咳嗽。常见的外感咳嗽呢，主要有风寒、风热、寒化热。对于风寒咳嗽，以祛风除湿、辛温解表为主，可以喝点陈皮姜茶水，或者用艾叶姜汤泡脚，已是很好的办法。对于风热咳嗽呢，以清热解毒为主，生活中避免热性食物，如辛辣油炸、烧烤、火锅、麻辣烫等，最好不要吃，但可以吃一些萝卜、红米汁儿或者苦瓜、冬瓜等食物。这些食物有清热散寒、解毒的作用。对于寒化热的咳嗽呢，要分清寒为主还是热为主，再给予相应的处理。最后我还要提醒大家，对于伴有高热不退、胸闷气紧、呼吸不畅的咳嗽患者，建议及时就医，以免延误治疗。看视频上封面。